大家好，今天来给大家介绍的是一款来自韩国的品牌，叫 Camping Together 的一款焚火台。那么我们下面呢，把它打开来看一下。需要给大家来说一下啊，整个收纳后的样子就是这样子，拿起来呢非常的小巧，就像一个手提包一样。那么整体的重量是有10公斤。这个收纳包呢本身是赠送的，都是能达到一个防撞的一个设计。下面呢，我们把它打开，把所有的备件取出来给大家展示一下。这个呢是底座，它的支架呢向两边掰开就可以形成一个小桌腿儿。下面呢，我们把这4个挡板来给它安装上。非常的简单，这4片这个挡板呢就安装好了。这下面呢，我们把这4个立柱，就4个连接缝，我们给它堵上，就用这个配件就可以了。OK， 现在呢就是4个立柱也给它固定好了，那么这个整体的一个结构就已经形成了。下面我们再把这个挡灰板给它放到最底下。需要给大家来说明的是，因为这个窗户在我们使用的时候，尽量不要让木头贴近这个玻璃，所以说呢，它会给大家配有2个这个小挡板，我们也把它先给大家装上。这个就非常简单了，这个地方都有这个小卡尺，然后我们给它固定上就 OK 了。这个非常简单啊，可以加2个。最后我们再把上面这个盖子来给它加上。那么这样一个完整的一个焚火台呢就已经组装好了。那么有朋友就问了，这个是干嘛的？这个呢是一个锅架，这个产品呢是一个选配的，你可以不要它。那么把它加上去以后呢，我们下面点柴火，那么上面就可以放一个锅来去做饭了，都是完全 OK 的。但是呢，需要给大家来说一下，这个锅架呢，它属于一个生铁，当我们用完以后，如果说它接触水了，那么它很容易生锈，所以说大家在使用完这个东西啊，尽量要用油纸去涂抹一下，防止它生锈。当我们点火了以后，想移动这个焚火台，那么就用它这个小配件就可以了，往两边这么去一勾。那么就可以去轻松的去抬走了，非常的简单。最后给大家来强调一下，这款卤制呢，它4面都是双层进气的一个结构，甚至包括前面这个玻璃也是双层的玻璃。那么这样的一个设计呢，在我们使用的时候放柴火，那么点火的时候，它会使这个木材燃烧的会更加的明亮，会更加的充分，就是热效率会更加的高。这个玻璃双层进气的结构也是全球首创。